洗碗碟機維修有哪些？其中洗碗碟機不轉是什麼原因呢？一般來說，如果洗碗碟機不轉是因為故障造成的，那麼就要及時修理。一、洗碗碟機的特點。洗碗碟機是一種利用槓桿原理實現對餐具進行自動清洗的設備。洗碗碟機通常有一個或多個碗櫃、熱交換器和排水系統組成，可以為廚房或者衛生間提供熱水，同時還能起到防垢、殺菌等作用。洗碗碟機用機械式結構，機身上裝有多個控制台來調節轉速，並設有一個開關板來切換不同位置。一般來說，洗碗碟機在工作時都需要較高的溫度，因此在選擇洗碗碟機時，應注意如何避免高溫損壞機器，以免造成不必要的經濟損失。此外，洗碗碟機也應注意通風散熱問題，保證空氣流通順暢，否則會影響機器的使用壽命。二、不轉是什麼原因？洗碗碟機的特點。洗碗盤碟機是一種特殊的餐具，它具有比一般餐具大得多的碗底和盤面。這種盤子上有一個旋轉桿，可以讓碗底在轉動中不傾倒，以免造成飯菜、湯或果汁溢出鍋外。不轉是什麼原因？一、如果旋轉桿被損壞了，洗碗碟機就無法使用。二、或者旋轉桿沒有安裝正確，這樣做會導致碗底翻轉到一邊，從而使碗底不能正常工作。三、還有可能是因為洗碗碟機已經壞了一段時間，使得轉動起來非常困難，這時你需要更換新的洗碗碟機。三、解決辦法。洗碗碟機不轉的原因主要有以下幾點：一、電源開關部分損壞；二、電路板接觸不良；三、水路水管堵塞、水閥卡死等問題造成的。解決方法：一、更換新電路板；二、檢查電源是否正常工作；三、清理水路管道中異物和污垢；四、檢查電路板與水閥是否連接好，以免出現異常情況。維修達人提供有質素保障的一條龍快速日夜上門維修及支援服務，旗下的專業維修人員更會為客戶提供專業意見，幫助客戶解決關於家電的任何問題。我們保證所有維修零件均為原廠零件，質量必定有保障，減少家電再次發生故障的機會。我們提供服務地區更遍全港9新界，以及離島和偏遠地方也是我們的服務對象之一。我們的熱線服務專員將為客戶提供相關的專業分析，分析後被認為維修成功率高，才會安排上門進行維修，避免收取不必要的渣費用，更協助計算出所需維修預算，並在售前對你免費報價，保證其維修價格必定在合理範圍內。我們還有清晰收費價目表，明碼實價，絕不取巧。本公司經營家電維修10多年，憑住多年經驗口碑載道，我們一直以提供優質服務以留住熟客為宗旨。若遇到任何家電的問題，歡迎隨時 WhatsApp 59328799或致電37428790查詢更多服務詳情。我們的服務專員將竭誠為你服務。